61岁袜子梁静照，满头白发亲吻空姐娇妻，两人结婚16年情比金坚。现在很多人确实把年龄不是差距看得很是轻松，所以也出现了越来越多的老少恋。尤其是在娱乐圈里，男明星女明星个个都打扮十分尽力，保养得当，也看不出什么年纪。比如杨幂和刘恺威，虽然刘恺威长相俊朗帅气，但实际上刘恺威也是大了杨幂很多岁，杨幂私底下叫刘恺威都叫刘叔。那么老少恋最受大家支持并且爱得你浓我浓的，应该就是刘诗诗和吴奇隆这一对了。两人秀起恩爱来完全就是旁若无人的状态，眼里心里满满的都只有对方。就连旁观者可以说都要被甜晕了，只是希望两人赶紧有自己的小宝宝啊。但是还有另一位明星，他也是老少恋，娶了一个比自己足足小了16岁的空姐娇妻。说起这个男星的名字，打击爱一定也很熟悉，正是万梓良。万梓良作为 TVB 的老戏骨，演技一直都很在线，也带给大家很多脍炙人口的作品，比如《大哥大》《古惑仔之战无不胜》以及《李小龙我的兄弟》等等。但是在很多的作品中，万梓良由于形象比较彪悍凶狠，很有大哥风范，所以大多饰演的都是反派角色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其实万梓良是一个很铁汉柔情的人，对自己的这个娇妻郭明礼可以说完全是捧在手心上。两人结婚至今已经有16年的时间了，没有什么所谓的7年之痒，也没有所谓的年龄鸿沟，夫妻俩之间的感情别提有多好了。近日，万梓良在拍戏，而妻子也是专门来到了剧组探班。要知道现年已经61岁的万梓良身体健康也每况愈下，甚至也没有了从前的帅朗感觉，而是变得苍老，身材发福，满头的白发。看到自己的妻子来探班，万梓良笑的是合不拢嘴，别提有开心了。话说万梓良的这位空姐娇妻未免也太好看了吧，肤白貌美，气质很好，身穿一件翠绿色碎花裙，显得整个人很是贤淑，看得出来保养得非常好，整个仪态十分突出。两人也是旁若无人的秀起了恩爱，万梓良一把搂过娇妻郭明礼，很自然的就甜蜜的亲吻了他的脸颊，而两人的样子也十分甜蜜，想必这样的举动也是常态吧。大家肯定会存有另一番心思，说为什么一个美丽的女子愿意嫁给大自己16岁的男人呢，并且还要尽心竭力地照顾现在身体不太好的万梓良。但实际上，郭明礼在自己12岁的时候就是万梓良的小迷妹了，能够和自己的偶像在一起是很幸运和幸福的事情。
所以面对妻子的殷勤和细心照顾也十分感动，不惜这么大岁数了也要出来继续拍戏，就为了给妻儿更好的生活水平。参考来源